在地人在地前来看高雄的消息，高雄市嘉定的万福宫经过18冬，国举办王船的铸造，开500万做一台大型王船，在真个信众的拥护之下，撒到海边的沙坡，一个准备好了，随点火，真水王船瞬间着火，无偌久就变成火湖啊！现场有几千名的民众见证收王船的仪式，恭送王爷，期待讲疫情使远离，保庇大家平安。 昨下早6点外，城北的人做伙甲王船拖出船，真侪信徒对伫咧后壁，空气卫兵看到真侪人客伫咧路的场面真热烈。来到海边啊，现场客正亲的民众等待看烧王船，准备好了后，王船随烧起来。现场的风真好，互几只船真紧就烧完。 蛮感动的，对，送走瘟疫啊，对啊。这是高雄嘉定的万福宫举办送王圣典，等18年搁一摆举办，庙方开500万做王船，重头戏就是烧王船仪式。王船是王爷出巡的交通工具，早年用来赶瘟疫，信徒来送王爷出海，嘛做伙甲灾厄送走。 哦，会当国泰民安哦，风调雨顺，大家会当和乐。今年拄到疫情制暖，王船顶放平安符啊，祈求这摆疫情会当赶紧收煞，大家平安。